社会消息来看，到底是谁这么残忍？新北市新庄垃圾车今天早上6点多出现了一个被丢弃的女婴，警方到场的时候发现女婴是明显死亡，而且身上还有胎盘。初步厘清犯案的时间应该是早上6点到6点50左右。警方现在调阅周边的监视器，要找出狠心丢弃婴儿的人，详细的案情都还有待进一步厘清。早上7点，垃圾车被拉起了封锁线，有民众抱着垃圾过来，被园警告知不能丢。原来这台垃圾车里竟然出现刚出生连胎盘都还在的女婴，太恐怖了，大家都不敢去倒垃圾，大家都去倒保卫道。垃圾车被开进警局，检察官、监视人员全都来了，目击司机跟清运人员也被吓坏。他可能没有把垃圾袋的封口绑起来。所以说今天如果说他有封袋子的话，他脚进去，他整个都进去了，我们也不会发现。当时发现的时间点是在12号早上6点50分，因为垃圾车满了，驾驶翻脚，没有想到垃圾车里滑出刚出生的裸露女婴，而且已经发黑死亡。现在警方要来厘清是死后丢弃，还是活生生被当成垃圾丢掉。发现的时间是6点50分。6点到6点50分这段时间，有相当多的民众在丢垃圾。由于这台垃圾车是早上6点的第一班，出现在新庄的中港路，警方研判就是这段时间来丢弃犯案。目前除了调阅垃圾车的行车记录器，也会调周边监视器来厘清，要来找到到底是谁这么狠心。华视新闻陈佑妮、李奇婷，新北市报道。